哎呀，还带范儿出来的。这是我们两个之间幸福的一根红线，你把它牵到头。你是让人那八个都是白扯，你这就是要扯呗。相信我，你扯吧。你看，你看，在这个舞台上，你扯吧，我不扯，你扯，听我的，扯，你扯不扯？相信我。能扯出幸福来吗？能。能扯出，绝对能。能扯出惊喜来吗？能。你能保证绝不白扯吗？绝不白扯。来，观众扯不扯？扯。哎，这扯啥呢？能扯出啥来呀？这也啊，妈，全国这么多相亲节目，头一回看到这家扯来扯去的，能扯出啥来呀？等广告回来，咱看看到底扯的啥吧。来，观众扯不扯？扯。这是我为你做的，哎呦，44个易拉罐，上面都是你的照片。来来来，看一下，这44个易拉罐代表着生生世世。44个，对，代表什么？生生世世。生生世世，看这易拉罐上面都是老胖的照片。是我朋友用一上午的时间喝出来的。好用心，来接着扯。我用4天4夜把它做完。哎呦，每个易拉罐上面都是你的照片。我在粘每一个易拉罐的时候，我都会想你一次。我一共想了44次，但我觉得不够，我想生生世世想着你。终于看到终点了，我们可说了不白扯啊。这里，你把它打开吧。多用心呐！哎呀，这都是怎么个设计呀？这代表我对你满满的爱，我不敢确定能给他多大多大幸福，但我敢保证，我不会让你受一点点委屈。我结实的肩膀，只给你依靠。我希望你能跟我走，跟我回家，我俩过我们幸福的小日子。